连达尔文都在笔记本上画了一个大问号。人类为什么是地球上唯一没有丁丁骨的灵长类动物？但和人类基因只差2%的黑猩猩，这根骨头一直都在。不只是黑猩猩，海象的丁丁骨长达60厘米，比人的整条手臂还长。棕熊有，狼有，老鼠有，连你家猫都有。全球95%的雄性哺乳动物都标配这根骨头，但人类没有，而且是在150万年前某一天突然就没了，没有任何过渡，没有任何痕迹，直接消失。这在进化史上几乎是不可能发生的事情。进化从来不会无缘无故删掉一个零件，除非他用这根骨头换了一个更重要的东西。那么他换来了什么？换来的东西让科学家沉默了很久，因为答案直接指向了一个关于人类本质的残酷真相。有了这根骨头的动物，交配不需要情绪，不需要信任，不需要任何感情基础，随时能上，随时能完成，高效的像一台机器。但人类不行。人类是地球上唯一一种会因为心情不好就整个系统崩溃的雄性生物。焦虑能让它崩，压力能让它崩，甚至对方的一个眼神都能让它崩。这在动物界是天大的笑话，但进化偏偏就这么设计了。人类为什么？故事要从4.5亿年前说起。那个时候，阴茎骨已经出现在最早的有核脊椎动物身上，它不长在主体骨架里，而是独立漂浮在软组织中，像一根内置的支撑杆，专门为交配服务。这根骨头在进化史上极其成功，它穿越了几亿年，传给了几乎所有哺乳动物的共同祖先。大约600万到700万年前，人类祖先和黑猩猩祖先分道扬镳。那个时候，人类体内还有这根骨头，虽然很小，但还在。黑猩猩保留了它，至今只有约8毫米，但确实还在。而人类却在漫长的进化路上把它彻底丢掉了。丢掉它的第一个原因，让科学家想不到，是因为人类要站起来。你完全可以想象这个画面：人类祖先在非洲草原上直立奔跑，追猎猎物，步幅越来越大，速度越来越快。如果胯下带着一根坚硬的骨头，步子一大，骨折风险极高。在没有任何医疗条件的野外，这基本等于宣告死亡。为了跑得更快，为了站得更稳，自然选择悄悄删掉了这根骨头，转而进化出一套完全依靠血液循环的液压系统。这套系统没有刚性支撑，但更灵活、更安全，受伤概率大幅降低。这一个改变让人类的奔跑效率和狩猎成功率提升了数倍。你知道世界上有一座博物馆专门收藏这根骨头吗？冰岛雷克雅未克有一座博物馆，馆内陈列着来自全球各地280多件标本。抹香鲸的那根垂直高度接近2米，比普通成年人还高；海象的那根长达60厘米，就连仓鼠那根在显微镜下看也结构完整，精密的像一件微型工艺品。但整座博物馆唯一缺席的物种是人类。馆长追了几十年，才在2011年拿到第一件人类标本。而那件标本入馆的第一天，参观者排起了长队，所有人都想看一眼这个把骨头进化没了的物种到底留下了什么。答案让所有人都笑了，什么都没有。就是普通的软组织和其他灵长类相比，唯一的区别是比例出奇的大，这是进化的补偿，也是进化的嘲讽。你把骨头弄丢了，但我给你升了级。就在人类把骨头丢掉的同时，进化悄悄给人类装上了一套哺乳动物里独一无二的液压系统。科学家发现，人类阴茎海绵体的血液充盈速度和膨胀比例是现有哺乳动物里最极端的参数之一。没有骨头反而倒逼进化，把这套软件写得更精密。就像你砍掉一棵树的主干，剩下的根系会疯狂往深处扎。而且人类在体型比例上拥有灵长类中最大的相对尺寸。黑猩猩有骨头，但尺寸远不如人类。大猩猩体重是人类2倍，但相对尺寸比人类小得多。这不是人类的幸运，这是进化的一次精确补偿。但代价是什么？代价就是极度脆弱。骨头是刚性的，不会因为外界因素崩溃，但液压系统不一样，它依赖心脏，依赖血管，依赖神经。任何一个环节出问题，整套系统立刻失灵。全球范围内每10个男性里就有将近5个，一生中至少经历过一次系统性崩溃。这个数字在任何其他哺乳动物身上几乎不存在。你见过一条公狗因为压力太大而完成不了交配吗？没有，因为骨头不会焦虑。但人类这套看似脆弱的系统背后藏着一个任何动物都没有的终极优势，它是一台全天候运行的健康检测仪。心脏强不强，血管通不通，压力扛不扛，全都写在这套系统的运行状态里，骗不了人，演不出来。这是大自然给人类设计的一张最诚实的生命报告单。所以你现在再想想，那些拥有骨头的动物，不挑对象，不需要状态，不在乎感受，纯粹的机械完成，然后离开。而人类这套系统天然要求你必须是一个健康的人，一个稳定的人。
进化用这种方式把繁殖这件事和你整个人的状态绑在了一起，丢掉一根骨头换来的是你这个人必须活得好才能完成使命，这或许才是进化最深的用意。